娘，你打听的是九叔公吧？对，我看到三步岛上印着东柳老叟的字样，听说东柳老叟就是三步岛的发明者，平日里深居简出。我看到刚才那位老先生一派仙风道骨的模样，不知道是不是就是我听说的东柳老叟啊？既然你已经猜到了，我就不瞒你了，东林老叟就是九叔公。九叔公平时不与人接触，现在知道山不倒是九叔公弄出来的人已经不多了。村长，我有个不情之请，我希望您帮我带下路，我想去拜访一下九叔公。这么晚了，你现在还去？最好是现在。那好吧，那我们就去呗。走吧。好。这就是九叔工作的地方。哦，九叔工，好像九叔工不在屋。哦，看来不在家。村长，找九叔工有事吗？哦，啊，土狗娃，你找九叔工有事吗？这么晚了，你拿着灯笼干嘛呢？我带他们走公安去。啊，这不是剧团的同志吗？你们找我有事儿？啊，我们是给李同志送点药。嗯，江湖上讲究啊，中了邪毒得先排毒。你们这是？哦，我这是带这位同志来找九叔公的。可是不知道九叔公哪里去了。九叔公说，今晚有人坏了先祖的规矩，要入祠堂赔罪呢。啊！大哥，告诉你黑主公不能现世人妻。村长，快来！这个坑是天上吃，这下可好，你好兄弟都没了，你让我怎么过呀，大哥？九叔公，你死了我怎么活呀，大哥？你是个没良心的！易大胆其他的家人呢？易大胆父母早亡，他是后来入赘参加的。怎么
那他弟弟呢？他弟弟原来是蔡家的孩子。你就这么骗下我？蔡家为了给你们官府的人带路，易家和蔡家两家人都断了后，你们真是作孽！你们九叔公，易大胆是为了帮我们查明真相而被杀的，这件事情我们一定会调查清楚。不必了，这是我们村里自己人的事，不需要你们费心了，你们还是赶紧走吧。乡亲们，我以一个军人的荣誉起誓，这件事儿人民政府绝不会坐视不理的。村长，九叔公在这儿德高望重，能不能请他帮忙料理一下后事？至于您跟大嫂，为了能够尽快破案，我希望你们能陪我回一趟局里。进入黑竹沟之前，由于道路不熟，就找到了亭子村蔡家的蔡老二带路。蔡老二一去不复返，易大胆就跟我们一起寻找下落，不料被发现吊死在了房梁之上。易大胆脚下的凳子干干净净，没有任何脚印，而上吊致死的人下颚骨多多少少会有撕裂的痕迹，可是他并没有。从脖子上的勒痕来看，易大胆是被人勒死，而不是上吊致死。凶手将他勒死之后，把他吊在了祠堂的房梁之上。你接着说。易大胆长得非常强壮，是什么人能够轻而易举地将他勒死？我在现场发现，易大胆的手指甲呈紫青色，这是典型的中毒症状。我推测，有人用毒药将易大胆迷晕之后，才将他勒死。相信这一点，一会儿法医会有准确的检测报告。刘局长，我不相信黑竹沟有什么鬼神的诅咒。当我们逐渐接近真相时，有人为此杀了易大胆。报告。进来。好。检验报告出来了，易大胆果然死于中毒。这个毒药经过化验，基本可以断定就是我们竹山赫赫有名的老鼠药三步堂。那另外一个问题就出现了，既然这个蔡家老二他是带领我们一排穿过黑竹沟的，可他怎么会又出现在空投现场了呢？这一点就要感谢高队长提供的线索了。空投没两天，高队长带队巡逻，发现小面馆里面新来了一个伙计。哟，店里来新人了，之前的小蔡呢？他回家了，我是真有点忙不过来，所以我。从哪儿来呀？哎，我从怀化来的。当地闹水，
所以我来投奔我表舅了。本来这件事情没有什么古怪，但是如果将时间、地点、姓氏连在一起的时候，这个蹊跷离开的小伙计就露馅了。这么说，这个小面馆就是空头特务隐藏的据点。这也正是我跟高队长连夜赶回来的原因。为了不打草惊蛇，我们把华工和受伤的李洪明留在了亭子村。好，那就对小面馆的敌特分子实施抓捕。给我搜。是。是。怎么样？报告没有。报告没有。小子跑得够快的。我有种预感，那几个家伙，尤其是新来的，近期应该不会在城里出现了。饿坏了吧？你买了这么多饼，人家没问你啊？剧团平时比这多好几倍呢。哎，你们这儿洗脸吗？那你跟剧团怎么说的呀？我负责团里的音效设备，像机器坏了，但又不能耽误演出，我跟他们说，先回来修。也没人多问。哎，不过啊，大队人马也就是今天，估计下午可就都回来了。那此地也不是九州之地啊。你晚上给我去弄几套服装，趁着乱我们离开这儿。服装倒是好弄，可是你们这是去哪儿呢？就这么跟街上晃，被人认出来还不迟早啊？我倒是有个主意，咱们可以去投靠西南法共救国军呢。你是帮乌合之众，你这是门户之见。要说起勇气和献身精神，救国军不输给任何人。这帮人来无影去无踪的，你知道他们在哪儿啊？再来一场军会呀，把他们都招来不就得了？这倒也是个办法。自打共军展开清剿以来，西南地区的反共精英现在所剩无几，能坚持下来的也都格外小心了。这样吧，我跟巴团长商量商量。不用找他商量，我正要找他呢。怎么样？局里让原地待命。原地待命？人都找到了？全都跑了，连个人影都没抓着。这么鬼？
难道是走漏了风声？有可能。那会是谁呢？李哥，秋月，我们要走了。这个是秋姐让我交给你的药。谢谢你啊。谢我干嘛？又不是我熬的，要谢就谢秋姐吧。谢谢秋姐。你们还不走吗？任务还没完呢。还要继续找下去啊？两个排的人呢？说没就没了，这事儿没完。哦，好了，我们要出发了，我先走了。秋月，路上注意安全啊！跑江湖的人，这些路根本就不算什么事儿。人家跑江湖的劳动人民啊！现在，我宣布一个好消息：三车间经过了一个多月的艰苦奋战，现在的填弹数量已经超过了每天286枚。这有你的功劳。这是建厂时的2倍，厂领导决定给予通报表扬。好，好，好，并且奖励每一位英雄39钢笔。一人一支。黄工，装填量是上去了，可炸药原料不能大量生产，咱们的压力更大了。但是你也看到了，抗美援朝大家的热情这么高，压力再大也得上啊。可主要的转换流程直到现在都没有解决呀。上级把兵工厂建在竹山，就是为了我们了解三不倒的药理特性，提供条件。再说，这遇到了难关，老大哥还可以支援我们吗？几位慢走啊，常来啊，常来，慢走啊。老板，就点了一碗面，做了半天了。行行行。这位客人，我们要打烊了。
范工好。好。哎，范工。啊，哎，苏联方面提供的原料还剩多少？大约还能填充300多发吧，要不了几天我们要停工带料了。方哥，我们自己能研发出了黑索金吗？也许不应该问。我知道，你们研发小组的同志们，个个熬得眼睛都红了。不，这也是我常问自己的问题。每天路过车间，看到装配线上的一双双眼睛。我知道，我必须要回答这个问题，必须要给大家一个满意的答案。好久不见，喝一杯。是老样子，没怎么变。你倒是变化不小啊，有酒有肉，生意不错吧？我们香港一别应该有2年多了吧？是啊，时间过得真快啊。你也有1年多没给老家回信了，为什么不给老家回信啊？哦，发报机坏了。坏了？正好我带了一台新的来，这几天我住在这儿，我们共同把问题一起解决了。你要待上几日啊？金兄，山那边发生什么情况你不是不知道吧？我不知道。老秦啊，廖处长对你是寄予厚望的，可你在这儿乐不思蜀，你不会忘了你是干什么的吧？不会不会不会，廖老板，我记得我，哎呦，在下真的是不干的。你光说没有用啊，你要用行动来证明啊。我需要时间来证明我情报的真实性。可是时间不等人了。什么意思啊？盟军情报部门侦查分析，共军在朝鲜战场上使用的火箭炮炮弹，其中填充的是最新型的烈性炸药黑索金。这一次我们过来的任务就是彻底摧毁这个兵工厂，以支援韩战。待联军取得胜利后，一举反攻大陆，收复国土。哎，把这么重要的任务交给你，你并没有一丝的兴奋啊。谭兄啊，听老秦一句话行吗？我们凡事都要往前看，这天下它就是共产党的啦。老秦啊，听你这口气是要改换门庭啊。我要是改换门庭了，你说你还能坐在这儿吗？也就你高看于我了。我吧，我就不想做那些反攻大陆的白日梦了。你说之前说3个月剿灭共匪，剿灭了吗？后来又说堪平内战，那平了吗？然后说要划江而治，他治了吗？啊，要不是现在朝鲜战争爆发，美国的舰队入驻海峡那边，他那个孤岛早就被解放军拿下了。朝鲜战争侵入解放军，你现在满嘴都是共产党那边的话呀。我吧，我真的不想再沾这些是非了。
我就想平安度日，过我的小日子。也罢，碍什么事儿啊？强来的不是买卖，只要你不碍事就行。碍事儿？你这儿是山里通向县城的交通要害，来的人也多。我需要在这儿待上几日，来探得点消息。那我绝对配合，感谢谭长官对我的谅解。来，干一杯。给我接肖署长。肖署长，黑素清样品下落的追查工作有进展了吗？什么？原始配方有着落了？太好了！好好，哎，我马上准备一下。哎呀，哎呦，方同志，方同志，走，我带你去九叔公那里去啊。哎呀，九叔公那个人呢，他是不问世事的人，尤其是不愿意和政府打交道啊。不过你们那公安同志啊，却做了不少工作，你们也辛苦了。没啥没啥。
喽，二位。嗯，来。嗯。清炒菠菜，正宗。老板知道你们是上海人，特意吩咐我要在这个金花菜里加酒，红烧肉里放糖。我们来珠山两年了，只有这里能吃到地道的上海菜。是啊，厨房师傅是个东北人，出了咸还是咸，真是倒胃口啊。嗯，我们家吃的满意吧？嗯，特别好，特别好，味道正宗。嗯，好吃常来。好，要不行我给你们送过去。嗨，上门就上不了了，你上不去的，门口。哎，吃饭，吃饭。啊，好好，吃饭，吃饭，吃饭。吃吃吃。嗯。多吃点肉，来尝尝这个。嗯，相识了，没，哪是呀？而且吧，现在这个情况吧，他没有核查过，他不明确。哼，情况不明，上海人来竹山工作，有食堂，还有东北大厨，那规模肯定不小了。有点脑子的人，都知道这是干什么的。我不敢想，你不敢。你害怕了。哎，谭先生，你是不了解，这儿变化大，而且是整个大陆的变化的大呀。老板，结账。哎，来了。失陪了。谭先生，要添酒吗？不用了。哎，坐。来，辛苦了。金老板最近生意好吗？最近来了不少外地人，嗯，生意挺好的。生意好就行，赚钱呗。这个地方的确是得天独厚啊。哎，秦老板平日里对你怎么样啊？还是抠得要命。从今天起，听我指挥。是，听您指挥。
慢点开。再见啊。天柱，好戏快开始了吧？那边这出好戏马上就该上演了。塔先生，他想开溜，被我打了个正着。别听他胡说。我胡说，你大半夜往外跑什么？我是想回家看看我的家眷。塔先生，你看，今晚你的家眷差点就大开眼界了。说，为什么背叛大国？唐先生，我进保密局根本就是个误会。江山易手，覆水难收。我对政治我一点都不想触碰，唐先生，我只想过点小日子，过点平静的小日子。没有信用，没有坚守，只有个人利益，江山社稷就被你这样的人给毁了。唐先生，你放了我吧。刘叔公，也曾高进战旗征战南北，不畏刀剑视死如归亦无悔，也曾借酒仓皇一醉，狂言狂语笑卖尽长泪，也曾不问世事绝尘沙场豪情热血，与子以魂中有争
山要看几度风雨，有道是千古豪杰闯天涯，斩天下和他那梦怀江山万里，前赴后继，只愿知天知地知命，只怕光自惜。小小，惊奇又过几回。